他
他那个可乐大杯小妹妹说，我一贯历史是我刚才跟你说。是吧？你不要每天在。我要去。对，他们两边有责任感，可是他偶尔要去做多少？都会。好，来，现在如果我们要变成2-3的话，这样子。好。已经是你会吗？刚刚有好几个我只有问师傅。对，英式地理那我英式地理应该就会。你要去哦，真的是没有这么简单。跟我。那我能说什么？不是你都这样问我。碰到也跟我说。不是啊，